请取一个男朋友对女朋友的昵称。小蛇宝贝，好甜蜜。宝贝儿啊，你早就知道我跟你感情不一般了吧？啊？女朋友对男朋友的昵称。大哥。大哥，我错了，在看什么？大哥，我错了。年轻人嘛，总是犯错误。大哥，我错了。你就让我动一动，就放了你。不是，我不故意的。再动一动。把手滑了。我怎么越说越害怕？你是怎么说？